你知道这个世界上最巧妙的下毒方法是什么吗？是什么呀？相传古代波斯有一个外号叫山中老人的人，他用砒它能化解人世间所有的烦恼。可是我从一本书上却看到了另外一种说法，世人求爱如同刀口上舔蜜，初尝滋味已尽割舌，所得甚小，所失甚大。世人得爱如同走进了失火的宅子，烦恼自生，清凉不在，其步亦艰，其退亦难。楚先生，你怎么能把世界看得这么灰暗呢？请您相信，爱的光芒一定能战胜所有的邪恶。雷夫人言重了，我不过是转述了别人的说法而已。圣经上说，如果别人打了你的左脸，你尽可以把你的右脸也给他。雷夫人想要跟我说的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哦，我差点忘了。唐夫人，我说的那个美国回来的教授已经回来了，他想约你谈一谈令尊黄毅先生的事情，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有时间？就这几天可以吗？这是他的地址。二位夫人，我就不打扰了，我先行告辞了。请坐，请坐。顾叔叔，顾叔叔，顾叔叔，洋洋，普通发展那只股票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没出什么事儿啊，都是些正常的价格波动，怎么了，孩子？可之前的几进几出把所有的利润都还回去了。哎呀，没关系啊，做生意啊，胜败乃是兵家常事，有赚有赔，你才会发现这个游戏是有多么的刺激。我要是你啊，我就会不惜一切代价重新的全部买入，过不了多久，那钞票像雪花一样不停的下，都落在你的身上，你觉得呢？行，有您这话我放心了，那我去交易所了。去吧。
顾先生，您找我。今天的交易非常重要，一定要给我盯住了，绝不能再出任何差错。顾先生，根据您的吩咐，我们已经把卖出去的股票全部买过来了。我们账面上现在还有多少钱？还有不到1000万吧。那怎么可能呢？昨天晚上查账，不是还有3000万吗？这里面有800万，是雷旅长的军饷，过两天就还给他了。还有200万，是我们银行的储备金，这是坚决不能动的。你也再三交代过，今天又拿出了1000万，所以现在能动用的只有这1000万。不管那么多了，把所有的钱全提出来，一定要想办法把股价打到3块钱以上。记住，只要超过2.8块，你们就开始小量的买进，大批的卖出，让那些散户们去收拾残局吧。这样会不会太冒风险了？你不懂，富贵险中求啊，要想发财不冒险怎么能行呢？如果银行那边有人大量提现金的话，那我们就应付不了了。你马上通知银行的营业部，告诉他们今天盘点歇业一天。我马上就去。哎呦，雷旅长，你今天怎么有空到我这儿来了？你们俩出去，把门关上，守住门口。没有我的命令，谁也不许进来。是。现在股票的走势到底会怎么样？是上还是跌？小陶，你放着好好的新闻不去做，做什么股票呢？哎呀，现在全上海人都在为浦东开发的股票疯狂呢。您没听说吗？如今是一流的记者做股票，末流的记者才会去做新闻呢。我把老婆的司法戒都拿出来了，就等着翻番了。我如果要是你啊，趁着还能拿回来，就赶快拿回家去。啊，啊，好，好，好，我就按照您说的去做。雷旅长，喝杯茶吧。雷旅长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嘛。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我听说你在股票上赔了一大笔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哪有的事儿啊，你听谁说的？嘿嘿，没事儿，就是出了一点点小纰漏。你放心，今天收盘之后啊，所有的一切都会回来的。来，喝杯茶。我不管你赔了还是赚了，你得把我的军饷先给我拿回来，老子不想玩了。哎呀，雷旅长，这不太好吧？你这样有点太难为我了。这战役已经打响了，你就让我把士兵们都撤回来？
冷静，冷静。你少跟我来这套。军饷要是差了一丝一毫，老子就拿你的人头充数。你还是没有改掉当年的火爆脾气。你就是真毙了我，你的军饷就能回来了吗？你敢阴我，老子把你告到军事法庭上去。我哪有那个胆啊？军饷回不来，要是到军事法庭上，也是你雷旅长吧。他娘的还敢要挟我。姓雷的，在你儿子面前你成老子，在你爹面前你还敢成老子吗？我告诉你，在这个世上没有一成不变的事儿。你想要回军饷，我想赚更多。收盘。是什么？楚大哥，临近收盘的时候，顾向荣突然一反常态，开始疯狂的抛售股票，他好像察觉到了什么。没用的，他现在做什么都已经来不及了。还有那个桂妍，最近也有点不对头。他跟顾向如好像越走越近了。他怎么这么不懂事儿？难道他不明白我能给他一切，也能把这一切收回来吗？你打算怎么做？等我见到他再说吧。
就凭这两下子就让我趴下，也未免太小瞧我顾某人了。站住！爸，去哪儿了？我心情不太好，跟朋友出去喝了几杯。心情不好，是不是让股票停牌给闹的？谁让你跟顾香如炒股票的？好了好了，你们父子俩怎么回事？一见面就吵，能不能好好说话？这就是你教育出来的宝贝儿子，狗屁不懂，跟人家炒股票，用的是他老子的军饷。怎样？真有这事儿？爸，你在说什么呀？顾向荣说那钱是他个人借给我的，还说我很有金融天赋呢。放他家的屁！你有个屁天分？你除了给你爹惹祸，还有什么天分？你这孩子胆儿怎么这么大呀？怎么能做这种事儿呢？行了行了，你别生气了，好好想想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你就会说这一句话。那我找顾向荣去，咱们留对面组，把话说清楚嘛。回来，你能说清楚吗？从今天开始，你给老子老老实实的在家躲几天，哪儿也不许去。你爹我去给你擦屁股，收拾残局，行吗？怎样？这次你就听你爹的，哪儿也别去，在家好好待着，听见没有？你从这场游戏当中撤出来吧，我会为你寻找另外一个城市，在那儿过你自己想要的生活。怎么结束了？不玩了？你进入了这个游戏，必须得服从游戏规则。我从你这里学到了很多上流社会的东西，我开始爱上这个游戏了。凭什么这个游戏一定得你说了算呢？我喜欢我现在贵公子的身份，更喜欢我现在的地位和荣耀，他让我有一种腾云驾雾的感觉。我要把这个游戏玩下去，我一定要把这个游戏好好玩下去。你的一切都是我给的，离开我你会寸步难行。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应该感谢你，起码你让我知道了上流社会是怎么回事。但离开了你，我一样会把这个游戏玩下去。你就不怕我出来揭穿你？你不会的，谎言说了一千遍就变成了真理，现在连我自己都相信我就是贵公子。你要是执意玩下去，你就不怕死无葬身之地？我本来就是一个活了今天没明天的人，我每活一天我都觉得我自己赚了一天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会把我们的交易告诉顾向如的。没想到你是这么贪婪的一个人。是你让我领略了金钱的魔力，现在就别再想把它从我这儿拿走了。你不敢显身来面对我，就只能证明我见过你，我会在我周围的人当中把你认出来的。恐怕你一旦看到我的样子，这一切就真的结束了。你还想知道我是谁吗？有这个必要吗？是你让我成为了贵公子，你对我有脱胎换骨之恩，我给你磕个头吧。再见。没想到金钱和地位会让一个人立令智昏到如此地步。
他说的对，现在即使有人站出来揭穿他是假的，也不会有人再相信了。看来这个游戏远远比我想象的要复杂。老顾啊，你想把咱家给烧了啊？烧了也比让别人拿走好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很快这一切就都不属于我们了。老顾啊，你能不能换种思维方式啊？你以为你这点鬼把戏我不知道啊？说吧，这次又遇到什么难题了？在下遇到大麻烦了。哪回你不是真的遇到麻烦了？说吧，打什么主意呢？要是这次股票真的失手，我这十几年的心血就会付之东流，一切都得重新来过呀。你不是还有贵公子这步棋吗？屁！这个社会是讲究利益的社会，没有好处谁会帮你？谁会帮你？芳芳这孩子也太不懂事儿了。一句，这次你可一定要帮我。好，好。顾总，不好了，出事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给我搜，把所有值钱的东西都带走。是。废话啊！我只是要拿回我自己的东西。哎呦，哎，旅长，我不是已经跟你说过吗？一个星期之后啊，我保证给你一个满意的答复啊！我保证。你还想跟我耍这套花样啊？你以为我不知道你的股票已经停牌了？你还想拿一堆废纸来蒙老子啊？你听我说。我保证一分钱我都不会少你的，我保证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动手了。可这是银行的储备金呐，千万不能动，你要是动了我怎么向储户交代呀？我怎么交代？我那是你的事儿。我清点完了吗？算上金条还差200万。听见了吗？剩下的200万，一个星期之内必须给我凑齐。我们走，让开。老雷，消消火，消消火，消消火，我求求你了。老雷，来，冷静啊，冷静。雷队长，坐下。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。我坐下。烧起来了，那就让它
越烧越旺吧。建平，你马上把东海银行亏空、即将要倒闭的消息散发出去，知道的人越多越好。大家知道了这个消息，东海银行马上就会出现挤兑风潮。好。三哥，你马上去银行见机行事。阿正，去把陶饮石找来。该是发挥舆论作用的时候了。先生，银行门口堵了好多人，要求取款。我不是已经让你们挂出歇业盘点的牌子了吗？哇，这些人说什么也不走，非要把钱取走，说是利息不要了也行。一定是有人故意将消息泄露出去，想要制造挤兑风波。马上给警察局打电话，让他们火速派人来维持秩序，尽量的稳住这些人的情绪。我去想办法。另外，把后门打开。顾先生，你放着好好的门不走，去开什么后门啊？小桃啊，我正要找你呢。有个好消息呀，想告诉你，你存在我银行的那笔钱已经翻了一番了，你随时可以把它取走。我希望你能够帮我一个小忙，在你的报纸上刊登出辟谣的消息。啊，可以，这个不难。不过顾先生，你这个忙至少也该值郊外的一栋洋房吧。你以为就这几下子就可以把我弄趴下吗？实话告诉你，我的女儿过几天就要嫁给贵公子了。贵公子的实力你是知道的，他能看见他的岳父这样被人欺负，袖手旁观吗？你说的是真的？信不信由你。过几天你看吧，我让银行歇业，只不过就是想弄清楚谁是真朋友，谁是假朋友。顾先生，你只是自谦，这个我是懂得分寸的。小桃，你的心思我懂。过几天会有个人把一栋郊外房子的钥匙交给你。顾先生，魏公子，小桃，你先回吧。请坐。贵公子，你总算来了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我可全靠你了，你可千万不能见死不救啊。顾先生，你慌什么呀？你银行挤兑那些人都已经走了。走了？那他们不要钱了？我跟他们说，我可以替你的银行担保，而且告诉他们，这段时间的利息翻一倍给他们。你就乖乖走吧。哎呀，贵公子，你真是我的救命恩人呐！在你的背后站着美国两个最有钱的家族，你说他们谁不相信呢？我总觉得这件事儿背后有人在故意捣鬼。我已经让人去市政府活动去了，过不了几天，股票就会恢复交易。想扳倒我，哼，没那么容易。
那你知不知道这背后捣鬼人到底是谁啊？凭对方的实力，我觉得这个楚先生的嫌疑最大。可他一直在帮我托盘，也被套进去一大笔钱，你说谁会跟自己的钱过不去呢？所以我觉得不应该是他。桂公子，当下最要紧的是赶快给美国银行说一声，让他们给我打款呢，要不然我们真的顶不住了。美国人他是最讲究规矩的，他说了月底汇款就一定是月底汇款。可现在离月底还有十几天的时间，恐怕这十几天会挺不住的。那我就帮不上什么忙喽。贵公子，您今天帮了我这么大的一个忙，我一定要好好的感谢感谢你。今天晚上能否赏光去家里吃顿便饭？你家有什么可吃的呀？秀色可餐，秀色可餐，色餐。走，走。贵公子，贵公子，啊，贵公子，啊，来，喝酒吧，啊，喝，哎。就是有点不胜酒力。是，没事的，一会儿就好了。来，我们喝。啊，好，好，干干干。这酒劲儿够大的啊！那就多吃几口菜，多吃几口菜。贵公子，贵公子，还愣着干什么呀？快点！你要做什么？虎毒不食子，咱们不能这么做。你以为我们这么做是在害他吗？我们是在帮我们的女儿。还有谁比贵公子更适合做我们的女婿呢？
可是，咱们也不能用这种方式啊。大丈夫当断则断，有了贵公子，我们就有了靠山。坐下。听着，再松点。芬芳，我就喜欢上你了，你的爸爸也想把你许配给我，动成了心，我就带你远走高飞，我们去美国啊。芳芳，你给我放开！芳芳，芳芳，你听我说，芳芳，芳芳，爸爸，爸爸，你快来救救我呀，爸爸！什么？马上穿上衣服，出来送我！别怕，别怕，芳芳别怕，阿妈在这儿呢。贵公子，我平时待你不薄吧？是是是，顾院长，我很抱歉。抱歉？一个抱歉就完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我们家芳芳正是含苞待放的姑娘啊？这种事传出去，她还怎么做人呢？我们一家三口的脸还往哪搁呀？顾先生，你亲口把芳芳许配给我，再加上我喝了点酒，我一时没把持得住。不过顾先生，你相信我，我平时真不这样。我今儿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就喝两杯就……你还有理了？我是答应把芳芳嫁给你，我也没让你霸王硬上弓啊。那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啊？你还有脸问我？要是芳芳一不小心再怀上孩子，我们一家三口可就没法活了。顾先生，干脆顺水推舟，我把芳芳娶了。开什么玩笑？那不太便宜你了。Thank you.
American 那份授权书，你必须要交给我保管。这不可能吧？你可以不相信我。我希望你们不要把我逼急了。你难道不怕伤害他吗？咱们的利益可都是绑在一起的。看不出问题的只有两种人，那是他自愿的，怨得了谁呀？只能寄托在桂妍身上了。他要承担他的父母当年做下的所有恶果。